大家好，我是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副指挥官陈忠彦。COVID-19 变种病毒传播力高，于全球日益扩散。我国持续强化边境管制，请入境旅客共同配合，提醒所有来自国外入境的旅客，务必配合相关采检措施，并进行14天检疫。旅客在入境前14天内曾经到过重点高风险国家旅游或在当地转机，需配合入住集中检疫场所进行14天检疫，并请进行专案采检。感谢辛苦的第一线防疫人员，也请大家一起来配合防疫措施，守护彼此的健康。